在的一个水仓的状况，有造成粮食腐伤。第一个起爆的点，2楼有一个71岁的我们的这个女性现场焦尸，另外这3楼也有一个民众欧考，这是2个死亡的状况。另外也造成了5名轻伤，分别送到我们的市立三重、还有马街以及星光医院。目前统计房屋毁损的状况，主要的地点有8户。那么我们市长也大概在6点左右有到现场。另外有涉及到我们的这个其他民众需要收容的安置的部分，已经责由三重区公所来处理。目前收容安置的大概有6位。就